我们要在这边吗？因为这个太有趣了，大家当 vlog 在拍。那我在做有是比告白还要紧张哎。Apple 在上周四台湾时间凌晨1点发布了全新的 iPhone 14系列，包括 iPhone 14、iPhone 14 Plus， 还有 iPhone 14 Pro 跟 iPhone 14 Pro Max。那我们这次上手的机型是 iPhone 14 Pro 深紫色，也就是今年的全新颜色。那今年大家比较关注的其实是 iPhone 14 Pro 系列，因为今年的14跟14 Plus， 其实很多人都说是 iPhone 13 Pro 的缩小版，就是你有一样的处理器 A15 Bionic， 然后还有 Censorship 的稳定，就是跟去年13 Pro 基本上是一样的镜头。你也有从天峰蓝变成一个蓝色的选项，换了一个壳之后，再加上一些今年独有的功能，像是车祸侦测啊，或者是只有美国跟加拿大才有的卫星的传讯息的功能。那所以今年大家比较关注的应该都还是 Pro 系列。那今年的 Pro 呢，大家最瞩目的除了深紫色以外，应该就是动态岛，就是 Dynamic Island 的功能。然后它同时也升级了好像6、7年没有更新的主镜头，从1200万升级到了4800万像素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先开箱。哇，好漂亮！好累。现在时间是9月17号的凌晨12点42分。我刚刚完成这个开箱影片的初剪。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画面不太对劲 ？A 键的声音是不是特别清楚？好了，我相信一些眼尖的观众应该已经猜出来了。现在正在拍摄的其实就是 iPhone 14 Pro， 那下面这台呢才是我们平常拍摄的相机，也就是我们的 A 系列3。我还蛮好奇，就是不是钻研摄影的观众，你会觉得这个画面跟这个画面有很大的区别吗？好了，为了大家的最佳的观影体验，我还是先把 iPhone 收起来。那我们来聊聊，这是我对 iPhone 14 Pro 的想法。那我现在用这台 iPhone 14 Pro 已经有大概12个小时的时间，所以应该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些个人目前的心得。那目前最大的心得就是它真的没有太大的改变。在我开箱完它之后，我已经玩了一些动态岛的基本功能呢。玩完之后，我突然发现，这台 iPhone 是不是没有什么新功能可以继续玩了？所以呢，我就开始玩了相机。那这是 iPhone 14 Pro， 它就是我不想聊太多技术的东西，但它就是提供给你0.5倍的超广角，还有1倍的主镜头、2倍的镜头跟3倍的镜头可以选择。所以理论上来说，你是多了更多焦段可以选择。But 这些东西在其实 iPhone 13或是 iPhone 12上其实也都可以享有，只是差别在说他们是数位裁切或是光学上的真正意义上的裁切。虽然这样说，但我在就是这几个小时的使用过程中，还是有一些我觉得非常有趣，然后的确是有改进的地方。就是你在直立的时候播放音乐或是观看影片，就是任何事情，它其实是有一定的立体声效果。那我不太确定苹果是怎么做到这件事情的。然后第二个让我觉得也非常棒的事情是，它现在可以横向的解锁 Face ID。对，这样就解锁了。对，这是第二个点，但好像没有太多媒体在聊这件事情。这2点是我觉得很不错，是有改进的地方。我不得不说，苹果的 UI 设计真的非常厉害。除了 UI 的改动之外，我今天也在学校测试了一些相机的功能。那它有这次新的 Cinematic Mode 支援的 4K 30跟 4K 24 FPS 的拍摄，就是所谓的电影级拍摄。那我用它来拍了一些非常复杂的主题，也就是篮球。那大家也知道，篮球会有很多前景、后景，然后会有很多人的交错啊，还有球的追踪。那我觉得在某些片段的表现上，它其实是控制的很不错的。在拍摄过程中，我都没有用手去干预对焦的主体。那这次还有新增一个就是更积极的稳定模式，这个是完全手持，然后等效焦距大约是77厘米左右。这次的相机录影稳定性的升级方面，其实是真的做的还不错哦。还有一点是 Always on Display， 它会留在时间的页面。
大家也不用担心这个功能会太耗电。苹果他们也有 ProMotion 这个技术，当你在 AOD 这个模式的时候，你的画面更新率会变到1秒1次。那我们平常使用的时候，大约是1秒60次到120次。虽然这个功能好，大家一定会说这些安卓阵营很久以前就有了，但是苹果就是会用苹果的方式把这些功能带到他们自家的产品里面。聊了这么多今天的体验之后，我觉得可以跟大家聊一下，我觉得什么样的人适合买这次的 iPhone 14或是 iPhone 14 Pro。大方向就是，如果你是 iPhone 12以后的用户，基本上我个人是不太推荐你购买这次的 iPhone 14 Pro 或是 iPhone 14系列，因为真的用起来没有什么太大的改变，就除了 Dynamic Island， 然后还有120赫兹的刷新率。那这个有些人看得出来，有些人看不出来，所以这两点我感受比较大。那所以我觉得一个大原则是 iPhone 12的用户是不需要升级这次的 iPhone 14或是 iPhone 14 Pro 系列。那你如果是 iPhone 11以前的用户，或者是你是更久，像maybe iPhone X 啊、iPhone XR， 或者是更久以前的 iPhone 8、iPhone 7、iPhone 6系列，我相信你升级到 iPhone 14 Pro 会有一个大跃进的感觉，就无论是它的设计也好，或是萤幕，因为现在全部都使用 OLED， 然后还有处理器的进步，即使你只买 iPhone 14， 3年有点像是一个购买苹果产品的最小周期，至少对手机来说啦。有些事情可能已经被他们做到像天花板了，可能像相机，对，现在可能就是卡在物理的限制。那好，又比如说聊到 iPhone 14，它这次采用的仍然是iPhone 13 Pro 的 A15 Bionic 处理器。那大家说，挤牙膏为什么用上一代的处理器？但是你如果去，好像如果是比较 geek 一点的话，你去看一下A15 Bionic 的跑分，其实是仍然碾压很多安卓厂商的处理器。所以你说苹果真的有在挤牙膏吗？或许有，或许没有。我觉得这个真的就是看大家怎么想。那今天最后一个要跟大家聊的就是萤幕升级到了1600尼特的峰值亮度，他们这次也强调在室外的亮度可以达到2000尼特。2000尼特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呢？大概就是这台 MacBook Pro 的3到4倍的亮度，或者你一般的 Windows 的笔电的4倍的亮度。我现在户外使用呢，基本上它还是会有一点就是亮暗，就是因为有时候过热，它会稍微降低峰值亮度。但如果在过热的情况下，它在户外真的是可以看得非常清楚，尤其是你在跟上几代的 iPhone 比较的话，这是算是一个比较有感的升级。所以今天有关 iPhone 14 Pro 的介绍，其实差不多就到这边。现在是凌晨1点整，大家如果还想要知道什么细节的话，都欢迎在下方的留言告诉我，我会尽量回复大家的问题。希望大家喜欢这种比较偏向 vlog 风格，我也还在探索频道未来的走向。然后我真的很累，就 stay tuned， 记得订阅，或许 YouTube 就会把我下一支影片的通知寄送给你。It's Freddy here, see you guys, bye bye.